小卖部去喽！哎，搁哪儿？不是小卖部去吗？快走啊，一会儿关门了。我突然有点事儿，你先去吧，一会儿我再去。不对，你不对劲。哎，我哪儿不对劲了？我哪儿不对劲？是不对劲。哎呦！150、20，这170块钱。既然你看见了，那这些钱咱俩一人一半，咱俩去小卖部吧。行。哎啊，胆敢骗我？你这50总不会了吧？哎，别想了，那这20总不会再骗人了吧？哎，啥也没有。哼，白高兴一场，原来是3个破纸片呀！哎，别扔，咱能升的，那大圣也能。走，咱俩骗大圣去。走。大圣，把你这好吃、好喝、好玩的都给我拿过来！呦，好把你俩狂的，还好吃、好喝、好玩的，你俩有钱吗？哼，我俩怎么没有钱？跟那儿把钱露出来给他看。看，左手100，右手50，你还说我们没钱？啊，150，这够我1个月的收入了。大哥，我给你俩拿零食去啊！你看，咱俩都能上当，大圣也能上当。还真是你有办法呀，搁那儿。来，跟那儿，好吃好喝的零食大礼包，还有好玩的圣诞老头。刚才拿着，好。哎，大圣，这个100块钱啊，我看你这个屋子里风挺大，我放你桌子上怕刮走，我就给你放这个鲜螃蟹果冻下面了啊。那走。行，你俩慢点啊，我这屋子里哪有风了呀？房都关着呢。不管了，反正今天我是赚了。哎，啊，敢骗我？这啥玩意儿啊？难道我又上当了？